过了1年了就要付费维修了。但是，哎，走吧。搞好了吗？搞好了。今天这个客户这里，广州，他2、3年前装了有7、8台支持板，总共在我这里装这种齿粉跟次上轴还有安全夹轴，总共装了100多套。2年到现在差不多3年的时间了，有一台有故障，我免费跟他更换。那当时我跟他的承诺是保修1年的，到现在已经过了2年多了啊，我还是一样，有一台有一点故障问题了啊，我会跟他免费更换。全部都是装了我们的齿粉啊。这边刚才是交了我们的，这个全部交了我们的，这个也是交了我们的，这个也是从我这边拿了工资的，是吧？这个就是说我们的做生意嘛，就是一个承诺。其实不是说一定要在保修期我们才会帮他更换，有时候往往过了保修期了，我们也一样会跟他更换的。不是说一定要按照保修期来。有很多客户就担心说，你的产品保修1年，如果过了1年了，那怎么办？原则上来说，过了1年了就要付费维修了。但是我们出于升值服务啊，过了1年了还是可以免费更换，这就是我们的服务跟理念。